次的选情大家都是无党参选，但是我的个人的宗旨，我希望以服务为目的。而且我可以分享一个小故事吗？其实这六年多来，我陪着我的先生与发乡长共同的服务乡亲许多年。每当我陪着我的先生到弱势团体或弱势的家庭去慰问他们，我看到长辈乡亲抱着我，紧紧地握着我的手，让我深深地感动不已。我的心中累积了许多这样的感动之后，我有一种很强烈的信念，我希望我也能够有一天出来服务乡亲，而且能够跟乡长共同的建设我们的圆山乡。不止建设要大进步，圆山乡民的生活品质要提高，而且我希望能够增加我们乡亲的幸福感，也给予乡亲有更温暖的态度，也希望我将来的服务能够成为一个最有效率的议员。谢谢。相对其他的候选人，他们有提出比较具体的这些政见，包括说争取高价，然后连接到那个圆山。那候选人，您有没有相关的一些认为圆山乡迫切且重要的建设，有没有一些计划或政见想要提出？我的主要政见都陈列在选举公报上，那是未来我成为议员一定要对乡亲实现的承诺。那建设的话，是我一定会配合乡长、县长，将我们圆山乡需要改变的，不管是各个社区的一个经费的改变，或是说各个道路的重要的一个设施的一个改变，那都是我必须要做到的。但是我最重要的，我是希望说我能够贴近每一位乡亲的心意，我能够满足每一位乡亲的需求，这是我这一次出来最重要的一个参选的动机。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因为我是圆山的女儿，所以我热爱我圆山这块土地的人事物，我也希望将来有机会能够为圆山乡付出，给予乡亲温暖。将来我也会跟县长、乡长共同打造最幸福的圆山城乡。那我这次参选还有一个更重要的意义，因为圆山乡历史以来一直没有一位女性的议员。我们都知道女性可以提供不同的视角与观点，所以现今女性参与公共事务也是社会进步的重要指标之一。所以我希望，我非常的希望乡亲大家能够一同的来支持文儒，一同的来写历史，让圆山乡能够产生一位女性的议员，第一位的女性议员。而且未来如果我有机会进入县议会的话，我也期许我自己能够做一位有深度、为民喉舌、成为乡亲的祝福。谢谢。那因为这次有事。